面对韩美琴的疑问，贺远江轻轻点了点头。万隆店也是他的。我的天啊！韩美琴喃喃道，这个消息实在是太震撼了。安承熙的儿子，安家的外孙，叶家的孙儿，竟然是叶晨。说到这里，他不解地问，叶晨的背景这么强，为什么会在金陵定居？为什么会入赘到长坤家里？他的身份，长坤知道吗？那肯定是不知道的。贺远江道，叶晨之所以在金陵入赘，这其中也有他逼不得已的苦衷。现如今他的身份依旧非常敏感，所以我才让你千万不要告诉除了保罗之外的任何人。而且这还是保罗能够恪守秘密，不再告诉任何其他人的前提下。如果你不能确定保罗可以保守秘密，那就连保罗也不能告诉。韩美琴很聪明，她几乎立刻就想到问题的关键，问贺远江，叶晨之所以要隐藏身份，应该跟他父母当年遇害有关系吧？是，贺远江道，他有他的复仇计划，我能力有限，在这个问题上帮不到他什么，所以也就没有细问。明白了。韩美琴重重点头，开口道，你放心吧，我会保守秘密的。说着，他又问，你刚才说要辞职，难道就是叶晨和安家投资了汽车制造，需要你去帮忙？对，贺远江有些抱歉地说道，这件事情我理应向你请示一下，再答应他们。可是这个机会确实太难得了，我实在找不到任何理由拒绝，甚至都找不到理由犹豫。说着，贺远江又道，叶晨和安家的资金实力非常雄厚，而且他们都是全心全意想把这件事情做好，打造一个真正能够名扬世界的本土汽车企业。如果这个企业能够做起来，至少能为华夏贡献几十万个高质量的就业岗位，能够大力推动金陵的发展。我也想成为这个项目的一份子，为华夏的发展贡献一份量。韩美琴不假思索地说道，老贺，这是好事，只要你决定了，我100%支持你。贺远江点点头，欣慰地说道，谢谢老婆支持。韩美琴笑道，自从我认识你，你就经常有意无意地说起工业强国的事情。虽然你这么多年来从事的都是金融，但看得出站在社会层面，你更看重工业发展而非金融发展。说心里话，我虽然觉得你肯定没问题，但以你的履历，错过这个好机会，恐怕很难再有人愿意让你操盘一个投资上千亿的工业项目，这是你证明自己的绝佳机会。贺远江感慨道，还是你懂我。说罢，他想起叶晨临走前的话，连忙投道，对了老婆，叶晨想让你负责法务工作，不是说说而已。汽车制造是一个庞大的产业链，动辄就是几万人、10几万人的规模，一旦开始启动，还会牵扯到大量知识产权的法律问题，需要对公司法、专利法、劳动法以及各项经营类法规非常精通的人来把控所有的法务问题。将来如果开始出口全球，还要研究各地的进出口贸易法规以及反垄断、反倾销法规，一般人还真应付不来。韩美琴点点头，我以前为通用做过很长时间的法律支持，汽车制造和销售确实牵扯太多法律法规，在美国各州的法律各不相同，光是面对工会就是一个老大难的问题，在全世界各地投资建厂，又要对当地的法律法规进行深入了解和分析，确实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说罢，他沉默片刻，问贺远江，你觉得我能胜任吗？贺远江不假思索地说道，我觉得你绝对没问题。韩美琴叹了口气道，我们都是年轻时远赴重洋求学，少壮时没有选择回来建设祖国，而是留在了国外。30年过去了，又不约而同地回到国内，希望能够为祖国发展尽绵薄之力。如今有一个这样的好机会，我自然不该拒绝。说到这里，韩美琴又道，只是很多大企业都有亲属规避的政策，别说合法夫妻，很多公司要求如果员工内部恋爱，都必须有1人离职。更何况我们已经领证了，是法律意义上的夫妻，如果我们在同一家企业，会不会不太合适？而且一旦我们开了这个先河，
将来的企业管理上，就很难再要求下面的人执行亲属规避的要求。你既然将来要做 CEO， 这个问题你就要考虑清楚。贺远江道，很多企业要求亲属规避，主要的原因是避免相互勾连，攫取企业利益。这虽然有一定的预防作用，但也是一把双刃剑，会让人觉得企业太不近人情，扼杀员工的自然情感。说着，贺远江继续道，况且我们跟那些互联网企业不同，我们未来的员工主力是生产端的，他们大多数不掌握核心生产资料和核心资源，但又把绝大多数的时间耗费在了工厂和宿舍之间。这种情况下，存在亲属关系也没什么负面影响。韩美琴笑道，这么好的机会，我跟你一样不想错过。如果叶晨没问题，你也没问题的话，那我也没问题。太好了，贺远江激动道，我这就给叶晨回个话。此时的叶晨正在回家的路上，听到贺教授亲口说出韩美琴答应出任法务总监的消息，他心情格外舒畅。无论是贺远江还是韩美琴，都是在一个领域深耕几十年的专业型人才。长鹰汽车有他们的加入，必定会带来巨大的助力。于是叶晨便给二舅安凯峰打去电话，现在是时候为长鹰汽车做些造势和铺垫了。当天晚上，各大新闻 APP 几乎同时推送了一个重磅新闻：全球最强的华人家族，来自美国的安家，竟然宣布要与叶家合资在华夏成立新能源汽车企业，而且这次预计总投资超过300亿美元，是华夏汽车行业有史以来最大的单笔投资。人们起先还很好奇，为什么安家要选择与华夏的叶家合作，但很快便有知情人透露出两家人的过往，许多人这才知道，原来安叶两家竟然还是亲家。安承熙和叶长英已经遇害20年，除了当年的壮年，如今的中老年群体之外，现在混迹互联网上的年轻人，绝大多数没有听说过他们的名字，也不知道当年发生的事情以及两家的恩怨。而那些知晓两家恩怨的人，怎么都没想到，这两家竟然还能在时隔20年之后成为合作伙伴。此时此刻，在南极边缘，吴家嫡传吴天林快步来到吴飞燕的房间外，他小心地叩响房门，在门外恭敬道：“英主，属下有要事禀报。”吴飞燕没有说话，厚重的木门却随着一股无形的力道缓缓开启。吴天林迈步走近，便见吴飞燕正盘坐在偌大的前厅地上运转灵气。此时的吴飞燕眼睛都没睁开，徐徐问他：“什么事？说吧。”吴天林忙道：“回英主，华夏传来消息，说安家要跟叶家合作，投资新能源汽车。”吴飞燕缓缓睁开眼睛，淡淡道：“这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”吴天林赶紧解释：“回禀英主，属下并非大惊小怪，只是觉得他们两家忽然宣布联手还挺突然，所以便第一时间来向您禀报。”吴飞燕道：“我几次试图诛杀安家未遂，安家现在不敢再回美国，决定在华夏大力投资，以寻求华夏庇护。想来以后他们肯定会把华夏当成未来发展的新方向。前段时间他们不是一口气投资了很多项目吗？现在跟叶家合作也没什么奇怪的，毕竟在华夏，叶家算得上是东道主，安家为了自身在华夏的发展，也肯定会向他们示好。”吴天林点点头，又道：“英主，安家回了华夏，难道我们就不对他们动手了吗？”吴飞燕冷声道：“动手是早晚都要动的，只是眼下还动不得。他们现在是华夏最大的外资来源，如果在华夏的地界上动他们，那岂不是要把华夏往死里得罪？我之所以想杀他们，无非就是想逼安承熙现身，不至于为此惹火上身。如果我们成了华夏的全民公敌，华夏一定不会放过我们。”吴天林赶紧又问：“英主，您就这么确定安承熙还活着？”吴飞燕道：“20年来，我每想到叶长英和安承熙的死，都觉得是有蹊跷。”吴天林躬身道：“属下斗胆请问英主，为何觉得是有蹊跷？”吴飞燕道：“叶长英绝非一般人，算得上雄才大略、高瞻远瞩，怎么可能这么轻松就和他老婆一起被常胜伯杀死？
他肯定知道自己不是我们的对手，以他的性格，一定会妥善安排他的妻儿，不可能一家人都束手就擒。说着，吴飞燕反问：你想一下，如果叶长英不是早有准备，怎么可能这么多年都找不到他那个儿子的下落？一个孤儿，出事那一刻就人间蒸发了。如果没有缜密的安排，怎么可能这么快就消失，而且消失的这么彻底？这个，吴天林抿了抿嘴，恭敬道：英主所言有理，那孩子失踪20年，多方都在找，但就是没人找得到他。如果我没记错，他失踪那年最多也就8岁，一个8岁的孩子绝对没有这样的能力，应该是叶长英早有安排。吴飞燕面色阴冷如霜，厉声道：既然他早就给他儿子做了安排，那没理由不给安承熙留条退路。而且常胜伯说，安承熙死的时候已燃烧得面目全非，这就是最大的一点。万一当日死的不是安承熙，而是叶长英安排的替身呢？